这个星期天就是母亲节了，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想好要送什么样的礼物了吗？为了感谢母亲平日的辛劳，不少子女会选择保健、按摩商品以及机能性的贴身衣物，让这类产品的母亲节业绩倍数增长。母亲节就要到了，想好要用什么方式感谢妈妈了吗？可能做些点心或是吃好吃的菜吧，就是包包啊，还是衣服啊，都可以啊。收到什么礼物，熊欢喜啊啊，嘛唔知啊，都看看介都买。根据调查，上班族购买母亲节礼物平均预算约3000元，百货商场也看好母亲节档期，保守估计达新台币180亿元。为了体恤妈妈，子女贴心送礼、保健品、按摩商品，还有机能性的贴身衣物，要让妈妈穿得舒适、用得安心。狮子的啊，还是麻纱的那些啊？嗯，为什么会挑选这样子的材质？因为穿起来比较舒服啊，夏天就是要穿那个比较凉爽啊。有妈妈自己过来买的也有啦，还有年轻人送买去送给妈妈的也有。讲究的是比较，健康的特性，啊，穿着起来它会更很干爽，哎，细菌呢不容易残留在我们的。身皮肤里面，保守预估我们是大概可以倍数增长就很好了。2020年，台湾熟龄人口将超过900万人，随着人口高龄化趋势，相关产品陆续推出，进一步带动母亲节橘色商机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叶喜宏、高建伦、李晶晶，台北彰化报道。